万瑞，30万必须带走。我希望你能够带走，走干！做大成，发大财，干！兄弟，低保率看出来没有？太难了，哇！多一个，太难了。唉，就只能站起来一天啊，40有啊，没画进去啊，剁一刀，剁一刀！阿瓜，莫忘你真的是太难了。昨天小涨了一次，今天还没有站起来过，30万了哪走不了？摸完机哪么这么容易站起来，兄弟？如果说每个摸完机都开出帝王率、冰摇率，那我们不是要有好多的吗？对不对？摸完机心态要好，兄弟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我今天带来的莫好吗？啊，肯定跑了的，我咋可以？来，昨天摸来亏了2个馒头啊！哇，这个料的皮革非常的老，来过来看一下，1.9公斤啊！你看这个老人的皮革非常的老，这边有风啊，皮革非常的紧致啊，确实是老料的，而且皮革沙粒感也比较香。这边皮革比较厚啊，看这边你看皮革哦，色在这里，你看这里包头色都啊，爆出来了，包头色，你看没有？兄弟们看没有？包头色呢，色非常的阳，非常的辣，就看这个色能不能沉下去。这个色如果说沉下去，起飞就起飞了，直接起飞。摸完机嘛，爆发性强，但是说风险也大。不拉累，兄弟，这个我跟你讲，现在不卖料子赚钱，知道吗？必须先站起来啊，大伙！现在只要求站起来的呀，站起来，不拉累。一个馒头，一个馒头，看来摸来确实是想站起来，没报价1个馒头。今天你不来一半了吧？风险太大了，好吧，兄弟，站吧，8000吧。啊哥，控制一下风险，8000，来10个人一起来，你一份，我一份。什么玩意？一人800块嘛，10个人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怎么样？控制一下风险，小玩笑。必须站起来挂的光面，30万装备是吧？明天必须带走。可以，来兄弟们，这个料子摸完机想挑战的哈，800一份，评论区扣8。好，先到现在了，中。